开车办车，平心静力，开放社务，何时不对外道场，不离自力。因此，咱以评价如何道齐，肯定伊老人家的一生，甲表彰咱就检验出在地讲在如何精神，必上了最高的敬意甲荣耀。咱用听学悲观，王蒋元师现将在地就位。用听王蒋元师真通在地就位。用听尤蒋元师平平在地就位。用听陈蒋元师敬重在地就位。用听听字官，杨蒋元师执政在地就位，听就位。家电出来。